我给你介绍一下，这位是赵云兰，我是沈教授的好朋友。确实，其他老师也说，总看到你跟那些调查人员在一起。赵处长，我有体育贡献所的义务，可你三番五次的来打扰我工作，你真让我很为难。 沈教授这么说，就是对我有意见了。意见是没有的。你给我清醒一点，马强。你现在已经把你的真实身份都告诉我了，那是不是就说明我是你唯一适应的人？哇哦，黑老哥，好久不见啊！行了。 赶紧把他给找回来吧。哎，这再往前就没必要看了吧？啊，不行不行，我觉得还是更细致一些吧。我轻点。啊，没事儿，不疼。没想到沈教授手法还挺好，一个大学老师会的挺多。 你还有沈威，深更半夜，你俩在搞什么猫腻啊？我这不是给你出去买吃的了吗？你这什么毛脑子？哈哈哈。啊！反正跟他合作还是挺愉快的。 哦，你脸上有灰，我帮你吹吹。我已经有怀疑的人。黑怕哥哥慢走，人家等你哦。真没情趣。哎。 我说你俩能不能别打着我的旗号，在这眉来眼去的，这样显得我特别愚蠢。同志们，要是我之前好好的研究电子设备的话，那不就没我出场的机会了吗？老大，你是不是巴不得我们全军覆没，好留你跟沈老师二人世界啊？哎呀，你放心，我离你最没啥存在感了，不会妨碍你们的，你就把我当成空气就行了。 你不能治，能去。我说你不能去，你就不能治。你干什么？哎，你回来了。你不要命了你？不是，哎，你放我鸽子，你还有理了你？哎呦，这几天出了这么多事儿，你在我那儿待的时间比在你家时间都长。